粥吗？这里，你看一下旁边那个锅，旁边那个小小的锅，啊、哦，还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了，没有了，蛮粗的。大家好，三十块。刚刚点完，你倒一下看一下有没有汤啊什么的。为何不见你对这是你吗？多少汤？上了车上了，然后去了，也不需要雨伞了。好了没有？好了，中午饭晚饭一起吃。嗯，难道现在方便吃完？好、哦，问你个话，你觉得网恋靠谱一点还是相亲靠谱一点？都不靠谱，那你觉得呢？为什么？网恋更加不靠谱，相亲的话。如果是跟自己的还好，那你觉得呢？我觉得网恋挺好的呀。网恋你又不懂我，我也不懂你，那是好。慢慢了解嘛。那相亲为什么不好？应该说相亲的没感情，网恋慢慢谈了才有感情。那你去找个相亲，你去找个网恋的吧。没人看得上，还没说。我的大叔觉得哪里有人看得上，看不上就只能走相亲这条路了。如果有人看得上我，我还去相亲。那你跟你你以为是年我年轻的时候，我年轻的时候大把你开始追，人家追你。嗯。老网友。哪个网友？就是那个那谁呀、啊？哪个、啊？就是前任的那个不是网恋吗？没有啊，网恋之后分线了嘛。那是他找我又不是我找他。那就是网恋啊，也算网恋啊。这样叫网恋？这不叫网恋吗？就网上认识就网恋啊。不懂。现实人家说现实认识了再去相亲啊。哼。那你肯定是，那你就是网恋的。你能不能小声点？你半个小时能搞定，硬的，一个半小时你搞不定的，十分钟可以搞定。啊，这里。